大家好，欢迎大家学习 Linux 上编程与实践。今天我们进入第三阶段的学习，系统维护工作中常用的脚本剖析。在这个阶段中，我们只要掌握两个非常典型的案例。第一个案例是使用脚本完成网站的数据备份；第二个案例是使用脚本如何监控网站的核心服务。好，这节课我们主要讲解使用脚本如何完成一个网站的数据备份。首先看一下备份的事项。我们知道，为了完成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备份功能，我们必须要对我们备份的备份环节的这个各个方面做一个深入的了解。啊，我们备份的事项呢，主要分为哪些呢？第一个是程序备份需要注意哪些事项？第二个是数据库备份需要注意哪些事项？第三个是运行环境，就是说程序和数据库它的运行环境备份要注意哪些事项？还有最后一个就是定期备份，如何定期备份要注意哪些事项啊？这四个方面，首先我们看一下这个程序的备份要注意哪些事项。然后程序在备份之前啊，需要对这个如下的问题进行一个深入的掌握。有哪些问题呢？第一个是程序运行的环境啊，首先操作系统，你的版本是多少？内核是多少？是32位还是64位啊？32位和64位这个操作系统啊，就这个是非那个它的区别是非常典型的啊。这区别非常典型的，大家应该这个程序的这个运行环境，应该做一个就操作系统这个版本，应该要非常清楚啊。还有是 GTK 的版本，GTK 的版本直接就对应着操作系统的版本啊，32位的操作系统就对应着 GTK 的32位版本。然后说如果是64位的操作系统呢，那就对应的是64位的 GTK。好，然后还有是 Tomcat、GraphLogic 还有 GBoss 啊，还有 DB 的，还有数据库的运行环境啊。然后是不是还需要一些特殊的环境要求啊？特殊的环境要求呢，就是说，在 Tomcat 或者是 WebLogic 或者是 GBoss 在安装的时候，需要打开哪些重要的参数啊？这些特殊的环境，大家应该做好记录啊。然后第二个是程序的存放路径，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啊，就是程序你存在哪个地方。然后我们在备份的过程中，一定要指定好这个目录。别落了这个目录。第三个是程序的配置文件是否在路径之中啊？我们知道这个程序的配置文件啊，不一定在你程序存放的路径里面。比如说你程序存放的是 APP 下面，但是我的配置文件可能放在 ETC 下面啊，这地方一定要特别注意，别落了在这个备份过程中啊，不要落了啊。好，第四个是程序中是否有日志文件。我们知道这个程序的运行过程中啊，会输出一些大量的日志，这些日志对管理员有的有用，但是有的也没有用，对不对？对于有用的日志，我们需要做一个备份啊。如果说这个日志可有可无，那我们就不需要再做备份了啊。好，这个关于程序的备份的这个地方我们就说完，就说了这么多。好，然后我们看这个数据库的备份啊，注意事项有哪些？数据库在备份之前，需要对这个如下问题进行掌握：第一个是数据库的运行环境，包括操作系统、版本号、内核，然后32位还是64位，然后是否有一些特殊的环境要求啊？这个特殊环境要求就是说，我们在安装数据库的时候，数据库的安装文档里面有没有特别指定哪些参数需要进行特殊的设置啊？然后第二个是核心的配置文件。拿这个 MySQL 数据库来说吧，它的核心配置文件是哪一个啊？是不是 etc 的 mydcnf 啊？好，不一定是 etc 的 mydcnf 啊，它这个配置文件可以存放在任意的目录下面啊，这也看我们如何启动啊。所以说，这个核心的配置文件大家一定要找准了啊。好，第三个是数据库运行的日志是否要保留啊？日志包括哪些？这个日志啊，我给大家说一下啊。这个数据库的运行日志有哪些呢？给大家说一下，第一个是查询日志，对吧？查询日志，第二个是它的 binlog 日志，就是它的更新日志，然后第三个就是它的 MySQL 日志，就是 SlowSQL 这个日志，对不对？这三类日志，这三类日志我们在备份过程中是不是一定要把它备份出来啊？这也看我们的需求啊。好，
这个在某些要求不是很高的场合，我们只要备份数据库的数据就可以了啊，这些是自己可以忽略掉啊。当然，我说如果我们想对这个数据库做一个非常完整的一个备份的话，那么这些日志最好也要备份起来。啊，第四个是数据库运行的 binlog 日志，这个 binlog 日志这个地方大家一定要掌握一下啊，要掌握这样一个概念，数据库在做增量备份的时候。我们备份的是当前的数据库的这个数据，对不对？但是这个数据库的这个增量的 binlog 呢，在这个 binlog 呢，我们如果不备份的话，我们手里面只有当前备份的数据库的文件，对不对？但是如果说我要对这个数据库的这个基于时间点的恢复，那么我们这个 binlog 是一定要备份下来的啊，因为 binlog 里面记录了我们这个数据库运行的当前的时间啊，它都会存到这个 binlog 里面啊。好，第五就是数据库分配的用户账号，你是不是要保留 我们知道这个数据库啊，给这个程序连接数据库的时候，它有一个用户名，还有一个密码，对不对啊？它用哪个用户名，用哪个密码，这个地方管理员是需要知道、需要了解的啊。所以说这个账号，你是不是要保留哈？好，这个数据库的备份就讲这么多，大家好像这个消化一下。好，然后讲第三部分是运行环境的备份。运行环境的备份注意事项主要有，我们看一下，这个主要是操作系统的这个运行环境。第一个是操作系统自己的文件。etc/rc/local，对不对？这个文件定义了这个 web 服务器，它从开机一启动，它所有的脚本啊都写在这里面，对不对？都写在这里面。所以说这个文件一定要做好备份。然后第二个是语言设置配置文件，这个 etc 的 sys 和 fig 下面的 i18n 啊，这是的语言设置啊，这地方大家要背一下。你不背的话也可以，你必须知道你当前的这个 Web 服务器使用的伺服编码是什么啊。第三个就是环境变量配置文件，etc 的 profile 啊，这个文件大家最好也备份一下啊。如果你不备份的话，那么你知道怎么设置也可以啊。总之就是说你如果不备份这些文件的话，你在这个数据还原之后啊，记得要把这些文件要恢复成运行环境所需要的这个配置就行了。第四就是特殊的运行参数，执行运行参数哪些呢？第一个是比如说进程打开的最大文件数，然后是第二个是用户开启的最大进程数啊，一个这个用户能开启的这个开启的一个那个开启一个服务的一个最大进程，它的个数是多少啊？默认是1024，对不对？啊，当然说，我如果超过1024，我们必须把这个设置要记录下来，也要做一个备份啊。然后第三个就是内核允许的端口开启范围啊，默认开启的这个端口数只有2万左右啊。当然说，如果你的服务器负载比较大啊，这个地方我们要开启的一直开到6万多。开启了6万6536，对不对？那么我们可以允许的分配的端口数就达到6万多啊，这个地方大家要注意一下啊，这些细节的东西。然后还有一个是防火墙状态连接表的尺寸啊，如果说你这个参数不改的话，你的访问量比较大的时候啊，访问量比较大的时候，你的服务器就可能会有丢包的情况啊。好，这些运行参数呢，大家需要做一个记录啊，需要做一个记录。然后那个同这个运行环境啊一起做一个备份啊，好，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定期备份的注意事项。首先看一下如何做一个定期备份啊，定期备份使用的是计划任务，计划任务使用的是 countable 命令，countable 啊，然后呢 countable 可以按照这个每分、每小时、每天、还有每周、还有每月进行一个定期备份。比如这样一个东西，比如这样一个命令，
星号除以五，然后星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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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这样执行这样一个命令，对不对？好，这几个命令是这几个星号是什么意思呢？啊，第一列表示分钟，一到五十九，可以是一到五十九，对不对？每分钟，每分钟的话用星，或者是星号除以一。那如果是每2分钟呢，就是星号除以二；如果是每5分钟呢，就星号除以五。啊，这个意思。然后第二列呢，表示的是小时，1到23啊，小时。第三列表示日期，1到31啊，1到31号啊，1号到31号。第四列表示的月份，1月到12月。然后第五列呢，表示的是星期，0到6啊，零表示星期日啊。然后第六列就表示你运行的命令。啊，这个地方大家要注意一下，如果对 create command table 命令不是很了解的话，大家一定要掌握它的用法啊。好，今天部分的数据实际上就讲完了，然后下面我们主要讲一下这个自动化的备份脚本讲解。好，然后确认完你所要备份的数据以及环境之后，我们就开始编写备份脚本啊。这个备份脚本分为两类啊，这个不一定分成两类啊，我这个地方我经常使用的是分为两类。有哪两类呢？第一类是数据库的备份脚本，然后第二类是程序和环境备份的脚本啊，这两类。首先我们看一下这个数据库的备份脚本，备份脚本你看，我们看一下备份脚本哈。登录服务器，好。看一下这个数据库的备份脚本。好，这个备份脚数据库，这个数据库是 MySQL 数据库，所以说我这个脚本是针对于 MySQL 数据库的备份脚本啊。如果是你的 PostgreSQL 数据库或者是 Oracle 数据库，你这个备份脚本肯定是不是这样的，你要根据不同的数据库来写不同的备份脚本啊。这个地方大家注意一下。好，这是 MySQL 数据库。首先我们定义几个重要的参数，第一个是备份的目标目录是什么？然后是当前的时间，啊，今天的日期，好，进行结束。然后就是列出你需要备份的数据库的名称，啊，用这个 for 循环，for db name in test db 一，test db 二，然后 test db 三，然后 do 和 done 是一个循环体，对不对？啊，循环体内部的语句。然后判断 if 判断，如果它的目标目录，它的目标目录不存在，就是它的备份目录如果不存在的话。那么首先要创建这些备份目录，啊，建立数据库备份目录，然后呢，把权限修改成777，然后下面执行数据库的备份，啊，怎么备份呢？看一下，用 MySQL dump 杠 u root 杠 p 啊，它的备份命令是 MySQL dump 杠 u root 杠 p 然后杠 s 指明它的套接字目录。然后呢，杠 R 表示备份存储过程，然后后面跟数据库名称，然后用这个大于号来指定这个输出结果，输出到我的目标路径里面去，输出到目标路径下面的相应的数据库名称，然后相应数据库名称的日期，这样一个文件啊，保存这样的一个文件，好，这样就这个数据库的备份脚本就完成了。好，这是数据库的备份脚本。就是说这个是比较简单的啊。好，我们看一下这个，我们执行一下这脚本，看一下。sh backup db sh。好，因为这数据库很小，所以说读起来非常快啊。然后它有个警告提示，说你这个命令行里面有脚本，有这个数据有密码，是不太安全的啊。但是这地方我们是用 root 用户啊，这个地方保证好这个备份文件，只有这个保证好这个备份文件不被其他的用户可读就可以了啊。好，这个数据库的备份脚本就讲完了哈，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程序和环境的备份脚本啊。好，我们看一下这个脚本叫 backup web 点 sh，看一下。vi backup
然后呢，对这个数据库的备份呢，我们看一下数据库的，首先定几个参数，第一个是备份服务器的地址，备份服务器的地址啊，是这个地址，然后呢，同步的模块，然后这个名是这个是这个模块名称，然后当前的日期啊，当前的日期，好。这个备份主要是涉及的几个方面，第一个是系统环境的配置，系统环境的配置的备份啊，看一下系统环境配置哪些。第一个是 etc 的 rd local 啊，然后 etc 的 port 啊，它的 nfs 目录，nfs 的配置文件，然后 etc 的 host 文件就是主机的配置文件，然后还有一个是 etc 的 profile 就是环境边缘的配置文件啊，这几个配置文件通过 async 命令传到备份服务器的备份这个模块里面去。好，这样就完成了这个系统环境的这个系统环境配置文件的一些备份啊。好，这个地方我着重讲解一下啊。这个 async 命令是数据同步的命令啊。我不知道大家以前没有接触过这个命令，这个命令是主要做数据备份或者是数据的增量更新啊，它有这样的一个功能啊。这个命令可以从一台服务器传到另。通过那个通过从那个这个命令可以将这个文件从一台服务器，然后增量更新到另外一台服务器上去啊。在这个更新的过程中，需要你指定用户名还有密码啊，用户名还有密码好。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还有一些 Apache 的，然后第二个这个备份的环境是 Apache 的配置环境啊，Apache 的配置环境是。Apache 的安装目录啊，我们其实主要知道它，主要想看到它这个第一个是想看到这个 Apache 的版本号是什么，然后 Apache 的配置文件是什么啊，主要备份为了备份这个 Apache 的目的就是做这个的。好，通过 async 命令，然后 etuzip 啊这个参数，然后排除它的访问日志就是 exclude 啊这个日志我们不需要，所以我们把它排除掉啊。好，备份到这个备份服务上去。然后是 GDK 环境啊，同样的命令，把这个 GDK 的那个安装目录增量同步到备份服务器上去。下面就是 Tomcat 的环境啊，Tomcat 的环境。好，我们在这个案例里面，我们有两个 Tomcat 的服务，第一个是 UseLocal Tomcat，还有一个是 UseLocal Apache 杠 Tomcat。这两个 Tomcat 呢是兼容了不同的端口，所以说我们都要备份。啊，都要备份到这个分，都要备份到这个备份服务上去。那好，下面是静态程序。静态程序就是我们这个通过 async 命令，然后将这个排除 outside back 这个目录，还排除这个目，排除这个目录啊，排除这两个目录，然后将 app 这个目录备份到备份服务器上啊。然后是后台的应用程序啊，将这个通过 async 命令，将这个这两个应用程序，一个是 root 下面的 geo fence app，还有个是 root 下面的 gps allocation saw app，这两个后台应用程序啊，这个也要备份啊，这个地方是根据我们的业务来安排就可以了啊，在这台服务器上，我们是需要备份的哈，在我们这个 web 服务器里面。这两个业务是需要备份的，所以说我们就添加到这个备份脚本里面就可以了啊。好，然后呢，数据库备份的数据目录啊，因为刚才我们也说了，这个数据库呢是有一个单独的数据备份脚本啊，上面那个脚本主要完成了一个，我们看一下吧。这个数据库备份脚本呢，主要是完成了这个数据库的本地备份，对不对？数据库的本地备份。我如果说还要把这个本地备份的数据库文件传到增量，就增量更新到这个一级的备份服务器上去，那么我们需要在这里面再加上这么一段啊，再这么加上一段，就是将这个数据库的备份目录传到。
备用服务器上去啊，然后呢，跟它的数据库的这个配置文件以及这些的 MADE、CEF 也要传到这个备用服务器上去啊，这两个需要大家注意一下啊。大家注意一下观察一下这个地方，就是我们在这个数据库做这个数据库备份工作的备份的时候呢，做了一个把这个数据库的备份脚本写到这里面去了啊，也就是说我在执行外部及环境这个外部的环境的备份的时候呢，它相当于也把这个数据库的备份也加进去了。这样的话就相当于把 Web 和 Web 与 MySQL 这个备份周期设置成同样的周期了啊，这地方大家注意一下，只要写成一个脚本就可以了啊。好，然后呢，下面就是我打井号的地方，就是说我如果还有其他数据库的备份的时候，那我们再加上就可以了啊。这个地方我们打井号，因为我们这地方没有这方面的那个数据备份。好，这个脚本就讲完了。这个脚本主要告诉大家这个如何做好一个Web，如何做好一个 Web 以及它的运行环境的备份啊，不要落了不那个主要的地方是不要落了这个一些关键的一些那个需要备份的点啊，其实备份的过程其实比较简单的啊，只要我们把这个需要备份的目标给捋清楚就可以了。这个备份脚本呢，大家一定要注意一下，就是它的运行，它这个有几个因，注意这个有几个要素要进行备份啊。第一个是就是运行环境它的备份，第二个是应用程序的备份，第三个呢就是 Tomcat 的备份，然后第四个就是 Apache 的备份，还有第五就是 MySQL 数据库的备份啊，这就是一个这个典型的这样一个程序和环境的备份脚本。好，一和二这两个脚本融合在一起，再加上一定的调度规则，就完成了我们这个网站的一个整体的一个数据备份的这样一个工作啊。比如说我们每周五凌晨3:20对全网站的数据做一个备份，就可以这么写啊，就可以这么写。好。今天的我们课程就讲这么多啊，这个脚本主要是讲这个是使用一个脚本如何对一个网站做一个整体的系统化的一个数据备份啊。好，今天我们先看一下客户作业，我们看一下客户作业啊。第一个作业是掌握网站的数据备份，要备份哪些内容啊？在备份前需要注意哪些什么？需要注意哪些内容？第二个是，你定期备份的方法有哪些？常用的方法是什么？Contable 怎么讲的？可以按照哪些时间因素来调度这个工作？第三个是掌握自动化备份脚本的编写方法啊，比如说数据库的编写方法，还有那个 Web 程序以及环境的备份方法。好，今天的课程我们讲完了啊，谢谢大家。